当低价成为了关键词，拼多多呢则成为了最关键的赢家。8月29日晚，拼多多发布了2023年2季度的财报。财报显示呢，拼多多的第二季度的总营收为522.807亿元，同比增长了66.3%，净利润为131.081亿元，同比增长47%，调整后净利润152.694亿元，同比增长42%。拼多多的各项的财务数据呢，均超出了市场预期。受此影响，拼多多连续大涨，市值突破1300亿美元。实际上，进入2023年以来，围绕电商呢，一共有两个词，第一是低价，第二呢是中小商家。不管是马云对于阿里系电商的调整，还是刘强东对于京东的调整，本质都是围绕着低价展开的。对此呢，马云甚至预言未来的机会呢在淘宝而不在天猫。相比于京东和阿里，低价呢一直都是拼多多的核心，因此呢拼多多不用大费周章的去进行各种调整，只需要顺着自己的节奏就能够收获不错的成果。而财报似乎呢也印证了上述的观点。根据财报显示呢，二季度拼多多的销售及营销费用为175亿元，占总收入的比重为33%，相较于一季度的43%下降了约10%左右。因此从财报判断，拼多多的补贴力度呢并未提高。电话财报会议上，拼多多管理层呢将此次拼多多的业绩上涨归结于消费复夏，拼多多通过618促销活动刺激了消费需求。实际上，拨开财报的迷雾，我们会发现拼多多的收入主要包括在线营销服务和交易服务收入。二季度拼多多的在线营销服务收入为379亿元，同比增长了50%。二季度交易服务收入为143亿元，同比增长131%。而交易服务费可以简单的理解成买家以及卖家的交易佣金，这一部分费用出现了大幅的增长，说明了拼多多商家活跃度呢有所提升。当然，这部分的收入的提升呢，主要是因为拼多多的社区团购项目多多买菜。因为拼多多的社区团购项目多多买菜的并入，根据相关媒体报道显示，二季度多多买菜超越美团，成为了赛道第一。据悉呢，此前美团、阿里以及京东呢在社区团购的投入呢都相当的大。目前呢，多多买菜在全国大部分地区已经实现了毛利转正。有机构预估呢，2023年全年多多买菜将实现整体盈利。看见财经认为，相较于前几年的电商黄金年份，电商无论是用户的增长速度还是业务的增长呢，都已经到了一个瓶颈期。因此此前消费升级下的各种刺客现象消失了，转而出现了主打性价比的现象，主打一个实惠。